当我们车辆启动的时候，插下离合器，它不响；不插离合器放开的时候，它就会来自底盘的那种响声。车在不行驶的状态啊，然后大家听得以为是发动机的异响，可能开过猎豹车的老铁们都有这方面的经历。就是说，车启动了，然后呢，你插下离合器的时候，什么声音都没有，一放开离合器，那种声音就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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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，那种异响最难听了。它究竟是什么部位发生了严重的磨损？今天我们就来看这个车呢，就是启动的时候就这样子了啊，它就是那个响声了。插下离合器，声音安静；放开离合器，它就刷刷刷刷，哒哒哒哒哒。就是这个问题啊，老铁们，你们看，这个轴承叫四档头的轴承啊，这个把这个换掉，声音保证给你们刷刷刷刷的那种相当安静的一个声音了，把这个轴承换掉就可以了。这个车呢就是这个毛病了。换这个轴承呢，需要把这个变速箱给它拆下来，然后用专用工具，轴承的专用拉机扣在这里，把它拉出来。这个因为呢，当它工作的时候，高速的在运转，这个轴承它是一个最容易磨损的部位了。只要车启动，随时都是在工作的状态，所以说呢，它会出现一个过早的磨损。磨损了以后呢，就像刚才我说的那个毛病，那个响声就出来了。换上这个以后，药到病除，妙手回春。像这个异响的问题原因，有很多老铁会在我的直播间或者是评论区、视频的评论区，包括给我私信咨询最多的一个问题了。这就是老师傅诊断出来的一个故障点啊，老铁们，点个收藏，下次你们遇到这个毛病的时候呢，你们就会知道是什么地方需要更换了。每个二手车它就是这样子，要检查检修的到位。你们看这些地方全部都是新的，这个车，这一个，还有这个。这个两边了，所有底盘的易损件我们都是更换了。然后呢，像这个三角背的球头啊，这个位置，现在很多修理厂修理工都会选择他给你换总成，就是一个三角背，它也叫上支背，包括下面，他们会选择一个总成的换掉，那个不用啊，因为呢换那个球头是相当麻烦的，很多修理工不愿意去给你敲那个球头，敲那个东西真的是最麻烦的事情了。但是呢，试想一下，你换了那个支背的总成了以后，不光光是导致了车友用户的一个用车成本的增高，这方面我们暂且不说，我们光说它的一个配比的一个数据，原车的那个哦。它原车的始终它的那个加工上支背、三角背，它的那个工艺是不一样的，跟后期的那个配件生产工艺是不一样的。那个背在没有变形的情况下，建议不要换，只换那个球头就可以了。你换了那个背以后，你的车辆如果说数据不搭配，车辆不好用啊，在行驶的状态当中，还有呢。它会导致你车辆底盘过硬，因为扭力杆啊，两根扭力杆，通过调整扭力杆可以控制上下支背的一个缓冲。你们看嘛，扭力杆连接在了这个下支背的这里了，哦，这里扭力杆左右回旋的时候，它调整这个下支背和上支背的一个缓冲期。所以说，有时候我们这个扭力杆调得太高的话，就会导致整个车的舒适性就没有，太硬，上下支背是最关键啊。
不要去换它。你们看我们的这个维修的一些案例，下支背我们只换这个球头，只换这个上支背同样也是只换球头，我们不换总成的这里啊，这个位置。很多地方都是小毛病的。如果说你不注重配件的更换，你乱七八糟的去换了一大堆的总成进去，车辆就修坏掉了，不好开掉了。本来呢，它是可以更换的嘛，厂家设计的时候也是叫我们更换这个的，他都没有建议说是这个一个的换掉嘛，对不对？特别是进口车或者是合资车啊，你那个配件它的那个加工工艺真的不一样，数据上悬殊一点点，一个头发丝你装在车上，它的效果使用效果都不一样，这就是配件之间的一个误差了。还有呢，你们看，当你们踩离合器过硬的时候呢，你的这个压盘出问题啊。像这个车之前也是出现踩离合器过硬的情况下，就是离合器踏板踩下去的时候太硬，检查以后这个压板不行了，换了个压板。但是呢，我们换压板的同时建议3件套一起更换这个离合器套件。你换一个正常的也不贵，也就是500多块钱一套啊。3件套不光是这个压板才是500多块。踩离合器过硬，这个压板。发动机启动在空转的时候发出的异响，踩离合器不响，放离合器响，4档头的轴承产生过度磨损，需要更换。这就是4G64变速箱总成的一个外形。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这个，这是4驱操纵杆的操作孔，通过那个4驱操纵杆，然后下面有一个拨槽，拨动里面的那个齿轮，就是退出4驱和2驱的一个操作孔。这边呢是1、2、3、4、5档的那个操作孔，档杆是从这里安装进去的，1、2、3、4、5倒档，它就是这么一个结构了。其实呢，这个也不复杂啊。重倒是有点重，因为里面全部都是齿轮，都是铁质的东西。这边它是有电子的，老铁们你们看啊，就是安装那套挂档机构的那套和这个接合面它是有电子的。当我们每一次拆开的时候，都要更换这个电子。如果说你们没有电子的话呢，可以用那个石棉垫自己敲一个，上下涂上密封胶，压紧就可以了。它的这个操纵杆是从这里撑到驾驶室的这里的，从这里撑上去，这里有很多车啊，这个垫子时间久了以后都会容易产生漏油，这个垫子。所以说呢，注意每一次拆下来，拆到这些地方的时候，重新换新垫子，把它压平压稳，它就不会漏油了。像之前这个一样，之前它就有漏油的现象。大家看到旁边的这些油垢，这就是之前它漏下来的还在没清除的油垢了。修这些地方都是简单的，只是说拆这个变速箱的时候需要2个人，因为太重，或者呢用这个起降的这个千斤顶，用这个把它顶住以后，慢慢的放下来，它就慢慢的下来，然后2个人把它放在地下进行维修处理。每一次的拆都要检查到位。要不然的话，你装上去没有几天，它又要会漏油。这是离合器的分离轴承，这个机构。4档
四档头轴承啊，这个东西叫做，这是猎豹车的一个通病。因为呢，时间久的车嘛，它都会产生过度的磨损，导致了异响。零几年的车，这个当年赖老板弄过来的那批，现在呢更换下这些地方，然后就可以了。好了，老铁们，今天视频呢就给大家拍到这里了。我是成林车世界，点个关注，支持一下。一个普通话不标准的二手车搬运工，一个只专注30猎豹纯硬派市区越野的二手车搬运工，一个喜欢玩越野、爱修车、爱弹吉他、爱唱歌，更喜欢诗和远方的二手车搬运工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